最近，东方20艘战舰突然现身太平洋，珍珠港附近警报突然大作，五角大楼瞬间脸色苍白。究竟发生了什么？据了解，俄罗斯太平洋舰队于近日出动20艘战舰，扑向夏威夷方向，举行自苏联解体以来俄海军最大规模的海上军演。那么，俄军举行这次军演究竟释放了什么信号？对此，专家表示，俄罗斯这次举行的演习向美国释放了十分强硬的信号，俄军想以此警告美国不要在远东地区找俄罗斯的事。俄罗斯此次在太平洋中部举行大规模海上军演，意在向美国秀肌肉。美国目前的主要国策是大国竞争，俄罗斯也被视为美国最主要的军事对手。为了针对俄罗斯，最近一段时间以来，美国在亚太地区的军事部署极度活跃，而与亚太地区相连的俄罗斯远东地区一直以来都是俄军事力量的薄弱区域。俄军在远东地区部署的军力与技术兵器完全无法与位于欧洲的部队相提并论。为了应对美国在亚太地区制造的威胁，俄军近期频繁在远东地区调动。在3月份，俄军在外贝加尔江区举行了大规模军事演习，共有1.2万人参加了此次军演。而在之后，俄军还派出苏35战斗机驱逐了一架靠近俄远东边境地区侦察的美军 RC-135侦察机。在上个月，俄军卡累利亚号侦察船还前出至太平洋中部，在距夏威夷群岛12海里的区域进行侦察活动。如今，俄太平洋舰队再次前往太平洋中部，在此地举行苏联解体以来最大规模的海上军演，明显是为了向美军秀肌肉，让美军不要在远东地区乱来。事实上，自拜登宣布将与普京进行会晤的消息后，俄美两军秀肌肉的活动就变得明显频繁起来了。在今年的俄罗斯胜利日阅兵期间，美国就曾在位于俄罗斯家门口的爱沙尼亚举行北约军演，向正在阅兵的俄军秀肌肉。同时，位于波罗的海以及黑海的美军舰队也频繁开展各类军演以及自由航行活动。在卡累利亚号侦察船闯入夏威夷群岛近海后，美国还进行了一次中断反导拦截试验，向俄罗斯的核优势发起挑战。为了回应美国的威慑，俄罗斯于不久前在北海举行了大规模海军演习，回应美军在波罗的海以及黑海给俄军带来的压力。如今的太平洋军演显然也是有着回应美军威慑的目的在内的。双方如此积极的秀肌肉，主要还是为之后的两国领导人会晤中取得更多有利条件。拜登跟普京的这次会晤决定了未来几年里美俄关系的走向。为了取得更多对自己有利的条件，双方展示自己的优势力量是必然的。在俄美交锋愈发激烈的大背景下，今后双方在军事上互秀肌肉的次数必然会越来越多。未来俄罗斯可能会选择在欧洲方向举行比此次太平洋军演更大规模的军演，双方军事摩擦次数的增加也将无可避免。